Hello，大家好，杨哥。今天这个下线啊，这个比赛的110匹的啊，昨天把线裁掉了，今天开始下线，现在裁纸绕线。人生这条路，太多跌宕起伏，不同的经历有不同的难处。守好你的心，走好自己的路，想要的生活就努力去追逐。穿梭在人海，行走在江湖，为情所叹泪茫茫。头顶着风霜，面朝着黄土，无助的时候眼泪忍不住。人生的这条路，不同的人生有不同的痛苦。走着相同的路，不同的领悟，踏上征途路，漫漫坎坷无数。人生的这条路，要怎路？今生还有多少未完的任务？走难到了，往前方会我依然不留选择，就此退出。好了，并线头啊，这个2级2路并联的啊，就是2路就是一底4面啊，第一个底到第4个面啊，这个面第一根底到第4根面，就是分头尾就是拿一条一啊，这个像我们这个扎好的这种一个头一个尾，隔壁的头尾这样1、2、3。空一个，这样头尾就分开了，把它接起来。线头并好，把这个引出线接上去。头顶着风霜，面朝着黄土，无助的时候眼泪忍不住。人生的这条路，不同的人生有不同的痛苦。走着相同的路，不同的领悟，踏上征途路，漫漫坎坷无数。人生的这条路，要怎路？今生还有多少未完的任务？走难到了，往前方会也一途，我依然不能选择，就此退出。完成，上风山了。
进去，让它泡着，进到不冒泡。第二次进去，让它泡着，进到不冒泡。好了，提起来了，把它沥干，沥干上风下风。烘漆完成了，可以交货了。